庄凯勋真係 KV 非常認真，學習力非常高嘅演員。佢本身唔係客家人，佢係中華嘅河洛人。不過佢啲客家天師嘅表演，就學客家話。1多年來，喺讀到佢，攞佢打再古，佢千次年就講客話，佢嘅客話比當地嘅客家人更加好。佢係樣係做到嘅喏，呀，因為你就來攞佢講，佢啲客家天師1多年嘅演出，攞佢心情點樣辦？不講本睇下他。阿明，請答應，我聽說我同強下請出翻佢嘅面試，お願いします。哦，唔按囉嗦啊，老夫人家強用，送咗出來啊，幾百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像原生就会供万家的故事嘛，但是我们当然不是完全比照那个嘛，我们当然有一些戏剧化。然后这一个二代这个万少嘛，万少就是那个小莫那个角色。然后吴承华他其实并不是这个酱油世家的，他是后来才加入。然后一个学做酱油的一个年轻人，后来一直希望可以跟这个万家第2代的人，但是他就是一个在戏里面小莫那角色被建设的，其实就是一个比较无所谓，然后比较潇洒，可是他心里藏很多秘密。后来这2个年轻人再度透过古法的炼制，把酱油的古法炼制的这个万家的这个酱油，再重新的。因为老一代的他们并没有留下太多线索，然后透过年轻人的穿针引线爱情故事，然后对梦想的追逐，然后这一对年轻人在一起合作的人，再度把这个万家的酱油再发扬光大。啊，快死哦！吼，根本就會神情啊！怎麼嘅啊？你看數就學嘅咩？有才調好，控制佢嘅方式好啊，也應該嘅提拔。高中開始，我跟小莫就同高中，然後同大學、同科系又同部隊的。都是宪兵队这样，所以那个情感在我们拍摄的时候，其实默契上来讲已经是非常熟悉的状态。那因为大家做的表演体系也是可以用作特别应试台红嘛，所以就在一些丢接上来讲是非常熟悉的。对我们来讲，他算是非常神级的人物，所以那个戏第一次真的合作到的时候，其实非常开心。哈嘎天师才懂得我给戏哦，你仔细一想哦，这些戏哈，他们的体质跟他的故事本身，其实就是很浪漫，然后它也很像是某种偶像剧。那个时候我在这些小朋友身上学到，因为他们本身都是很专业的啦啦队，都是很厉害，都是真的就是一个 team 嘛，所以。在这些专业的词汇上，还是说我在 training 他们的时候，反而是他们要来告诉我说，凯勋哥，怎么样才是对的？我们的教练是怎么样做的？但是，他们的哈发其实我记得好像那时候也是一半一半吧，共归你共哈发一半一半，没有太多的说啊，全部就要讲哈发这样，因为尬斯公要给语言吼，很去尬，做的懂词眼就讲出来的，懂眼就不是这样嘛，冇买问题嘛，不过。假使讲那个语言不是你的母语的话，我会建议要喺香港人，给到有机会接触到像安尼个事情吼，第一还是要顾表演，因为
表演的东西，其实你是溢于言表的，就是说它是所谓溢于言表，就是它是满溢出来，超越你的语言跟表情的。所以它就是你在顾表演的时候，你的情绪对的时候，假使你讲出来的话，它是个模安准，好，其实观众还是会接受的，因为他感受到你这个情绪。切，其实东挑夫真经不是人，自己不想睡就算了，还拖着大家不能睡，神经病。天啊，真的，新闻报道说台湾学生都睡眠不足，都是那种洗伤害的吧？我还有。其实，讲有动到嘅素人，在表演家下，其实对我来讲，很爱应该要去学习嘅条嘅表演，因为吃年啊，你知冇？大家快点过来签名啊！今天一定要办免跟在东挑夫啦。不准你叫老师什么东挑夫，本来是东挑夫啊，冷得要死，活像个僵尸哎。老师他是好人，你根本不了解他。哦，是啊。假使讲泰雅全组迄专业演员，就嘛无买无强用嘛，做出来嘅表演係好看的。不过泰雅组迄素人唱一撒两撒，迄专业演员，米风嗰邊都唔較奇怪。當時藝術老師去甲講，英國迄我去學習他們面對鏡頭的時候那種半生熟的那種狀態，其實是好看的。出去看一下啊。Care， 你把那鬼东西放在门口，谁会敢进来啊？吓跑了啦！哦，一般不是什么鬼东西啦。你还敢变？他是我的好本鱼啦，还得用大力讲啊！好了啦。哎，你们是在这里甄选啦啦队员吗？是啊。跟李安导演聊天，然后他就说，其实你们这些演员都太聪明了，太聪明，就是你太知道你要干嘛。但他说，有的时候你不要忘记，那个半知不解跟暧昧的时候，其实是最漂亮的。